数不适用于这个相关的停车跟这个容移的相关的规定。那这边这样的一个状，就是依照目前第十九条的这样奖励，那最高建议是不是也把它这个部分明确的这个写载明，不适用刚刚公务局提到的那个所谓的综合设计奖励的这个部分。哇，又听不到。听不到，听不到。这个他这个所谓的开放空间的奖励，我们现在就是用这个景观的这个奖励，好不好？把不同意奖励的部分摆在15、16、17，然后呢，把出租的这个住宅呢改成18，然后开放空这个就是景观的这个奖励的部分呢，这个改成19，好不好？那从这个案子开始呢，这个我也要向这个。关心的各位议员跟这个各位议员助理，还有各位朋友啊，我做都市计划做了30年，从来没有看到有人这么关心生态跳板。因为我有地方卖掉啊。这个刚刚这个在老师的这个提醒下，然后非常这个关心这个蓝仔沟或者是旁边的等等的。那我们是希望如果有生态跳板的话呢，它从水系，然后呢，经过我们的生态跳岛跟绿廊带呢，就可以一直衔接下来。将来我们所有的这个生态的指标，或者是动物，或者是植物呢，其实它就可以一个永续的一个发展。所以呢，这个地方呢，事实上刚刚的这个林委所提醒的呢，我们就改成这个5%啊，生态跳岛部分改成5%跟12%。然后绿廊大部分就变成5、8、12，然后呢，这个500以上的呢就变成10，好吧？我们这个希望呢，这个将来在林建署的指导下，我们的开发者能够用更好的环境来争取我们的奖励啊。那我也要特别提醒这个城乡组或者是拜托呢这个专业小组的这个召集人，将来在我们福州其他区域的。这个奖励都一定要能够比照，好吧？奖励一定要能够比照。如果呢，这个市部门的土地能够有更好的这个规划设计，更注重生态的话，那我想给予奖励呢，我们是不吝啬的，而且是希望能够有好的环境，使这个环境呢，跟大家的这个支持啊。好，谢谢。那我们就再下来有三位就是有的，三位就是他们的理想没有。刚才讲了，因为它关系到这些东西，关系到长期维护管理的问题，我觉得应该规范它的整个这些生态的奖励里面的话，多少它多少件事情会提，应该提拨多少固定基金做长期维护管理，不然的话，维护管理是一个负担。生态池跟这些绿廊方面的东西都是不会管，因为我们现在看到很多都规范这一块，所以长期住户来讲，在管理这一块的时候是变成一个长期的负担，因为他们是住户，他们并不是开发商，不应该使用者付。不是使用者付费，可是他们不是使用者，使用者是大众。好，所以这个我觉得这个部分我们长期缺乏这个管理。既然有这个机制，我觉得这个时候可以去谈这个事情。第二部分的话，就是刚才讲的绿建筑提高到黄金，这个我们有意见。但是说万一他不做这个奖励申请的话，我们还是要规范他那边去。所以这个这样的生态式奖励等等的话，他起码要拿候选证书。好，至少候选证书。啊，都要至少这个绿建筑的这个至少拿候选证书都要。要有提成跟那个，甚至于有追回的那个，好吧？民籍是比候选证书高一点，但至少到候选是同级的意思。对，至少有候选啊，他不拿奖金，他至少有候选。好，那我们就刘委员刚刚所提示的，我们就纳入。那个文物管理的部分，应该要怎么样计单价？